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羽球人的频道。我们知道最近啊，Gosen 在市场上开始活跃起来，从之前开始推出了凌驾系列的两支球拍，在推出这两支球拍之后，马上也公布了他们要推出新的线 ，Gosen 的雷鸣一闪。那它这一次出呢，一次出了2个线径。0.65 的线和0.58的线，原本0.65跟0.58就是一个在市场上非常活络的线径，那就让我们来了解一下这2条线它们有什么样的特别地方。Gosen 凌驾一闪的0.65的线，那我们先看一下它们的性能表，它的意思是说。它的耐久性普通，反发力很强，打球声音颇大。Spin 其实很好玩的地方就是 Spin 这个东西，它基本上可以是用在网球上面，它不太会是使用在羽球上面。原因是网球的打法是打到球会有一个 Spin 的动作让球旋转，而羽球没有。但是我觉得它要讲的 Spin 的感觉，应该是它的摩擦力。好，因为我们看这个线你要看到它除了中间的线心以外。它的线心还有在外面一层，然后在最后再上 coating， 那这个所以就代表着它会利用外层的线心不规则形状做出颗粒感，来增加咬球的摩擦力，然后再利用它的 coating来让线的摩擦感会增加。我觉得这个是一个蛮聪明的设计啦，它的方向跟方法已经是不一样的了。0.65 这个线径他们在现在最近的市场上几乎是兵家必争之地了。我想 Gosen 他很聪明，这次就直接从这2个会追求极致性能的客群开始下手，这就是65的线。那我们再来看看58的线。这个表看到了以后，有没有发觉它有点接近我们以前号称的神线？它几乎很多东西都是满格的，只有耐用度是比较差的。它的弹性它的击球声还有它的 spin 是非常的好的。好玩的地方是弹性跟击球声我能理解，原因是线越细嘛，它音频越高，所以声音越大声，这没问题。线越细你所带出来的弹性会越好，这个我也没有问题。但是所谓的 spin高摩擦感是怎么样呢？线越细，当你在接触球头的时候，我的面积越小，所能带出来的越低，能力会越差。怎么反而0.58的线它变得数值越高呢？也许我们要从它的坐标表 Gosen 0.65这条线，它的位置是偏向正中间，然而58呢，它会偏向比较软一点，会不会是0.58的线因为比较细，所以在打到球的时候，球所下沉的幅度会多于0.65，而导致在控球上它反而给0.58的线更多咬球的时间。那这一次我就穿了2支，一支0.58的线我穿在AT06这上面，那我穿的是26磅20%的设定。那另外一支呢，我就穿在果汁力上面，是0.65的线，它是穿26磅10%。那我们就来试试看这条线打起来会是什么样的感觉。
它的杀球有的时候你在点杀的时候有点咬球，或是有增加的弹性，它会帮助你加压，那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。然而之前让我觉得很不错的那条线是 D66，当我开20%预拉以后，这条线非常硬，可是它有一个很好的弹性，可以加压出去，所以这条线我打起来很舒服，很好打。这条线简直就是更过分的存在了，它的那个弹性啊，又比 D66更好了。它加压出去的力量跟速度真的是很不错，所以当我们在点杀的时候，其实效率、点杀能力是更好，非常的精准，然后弹性非常的好。重杀我必须说 D66还是有它的好处，因为它真的很硬，可以支撑。但是总结来讲，重杀的几率远远就是比不了点杀的机会。这条线的弹性，我可以归类是在目前 0.65 里面大概是数一数二好弹性的线。平球这条线也是我觉得很神奇，就是当你在小发力、短发力突然动一下，不是很全力这样弄出去的时候，它线很硬，然后它很好让你去控制你要推的点、打的点。当你收力的情况下打的时候是这个样子，而当你用力抽的时候，它又非常的快，非常的有弹性，让你很快的把出局的球推出去。那当然 ，D66 在平球直来直往、快速加压的情况下是几乎是无敌的存在，真的没有办法。但是，雷鸣一闪这条线啊，当你快速加压的时候，你可以感觉到它压了一点点球，然后很快的弹性很好，然后喷出去。推球的时候，它又不会摇很多，就很好推，你控点就会很精准。你要跟 D66 比，还是有一点点距离，但是就看你的需求是什么。切球这条线呢，真的是不得了，它的线本身就已经因为它的线性的制成方式，所以已经会增加颗粒感，已经是不错。它的线摸起来又是非常的摩擦感，那摩擦感呢，它又带着一点点小咬球。那这样子的时候，当你在抹它、切它这个的时候，你就会很好的去控制你的方向。如果一开始你打这条线不习惯的时候，你可能会切不到位干嘛？那当然，因为它一开始会跟你走的不一样，但是很快它手感非常的回馈非常的好，让你可以马上的去进入状况，让你很好去调试。不像有些线没有打感很虚，然后你要调要多一点时间。这条线完全没有这个问题，它在切球上来讲，或是打滑拍的情况下，其实很有如果你是很在乎切球的人，这条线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好，我们再来讲小球的部分因为它的摩擦力非常的好，你在想要用切、削、推之类的往前球，都会等你掌控好它的方向的时候，它会非常的简单去做到。这条线基本上来讲，就是一个它让你会觉得非常好的，不管你在各种球路中，它都会让你很好控制，弹性很好，支撑度非常的够，真的是目前是让我来感受到Goshen这次满满的诚意。那我们现在再来讲雷鸣一闪 0.58 这条线的打感。Goshen之前出了 G Tone 58，G Tone 58这条线，我觉得不错打弹性很好，但是就是我硬抽、我硬杀的时候，会有吃力量问题。虽然那条线硬，可是还是有这种弹性也还不错。可是打这条线以后，这条线就是几乎可以全部去取代这些线种了。G58我打了，我觉得它的线就是弹性很好，可是它的很多打感，你必须是喜欢带球、咬球的人去打。对称的 MS57或者是 G Tone 58，那个就是你要打快，然后你不能力量很大、强攻的这样的人来打这条线，也还可以。而这条线它在最后面的韧性，它和 0.65 的雷鸣一闪是一样的，就是我打到球以后，你会觉得它咬到要出去要卸力之前，你会觉得完了，这条线的支撑度可能不够。那当你最后扭出去放掉卸力以后，球就喷出去了，就是满满的惊喜啊！我必须说，这条线是我打到极细线里面我觉得最优的一条线。我穿26磅20%预拉，原因是因为我觉得这条线的线径实在太细了。那我希望利用多一点的预拉，增加它的支撑度，比较不会那么吃力量。杀球这部分我觉得非常有趣，这是我第一条0.63以下的线，我在硬敲居然不会吃我力气的线。普通的线线径太细，它撑不住。那这条线当我在这样子做的时候，非常的容易把球打出速度。我的感觉没有很重，但是速度是颇快的。
那点杀的话，这条线真的就是过分啊！简单的加压，你可以把线马上打进去，然后球就射出去，比我想象中的快很多，蛮好的。在极细线的部分来讲，我觉得可以说是首屈一指的线了。那我们再来讲平球，0.58线径就是弹性非常的好，只要它的打感不要太软，就会是一个很不错的平球的用的线。那这条线和65一样，它是有脆感，但是你可以感受得到它的打感就是中等，那加上因为线比较细，你会咬进去，所以不会到很硬，但是我会必须说它是中等带脆。好，连续多半情况，它会稍微有一点点支撑不住平球的速度，比较慢一点点节奏的平手档会比较适合。要打快速平手档的时候，就稍微会觉得差了一点点，但是不管如何，在极细线这种情况下，你已经无法再去挑剔它了。那我们再来讲切球，还记得我们一开始有讲到它的这个 spin 给到满分，那个真的不是给假的啊！我这次打切球的感受啊，它咬球会更多，所以当你在抹跟削，它就是会这样子再多一点时间在上面去让你做这东西，所以你变成你削的形成加长以后的效果会越好。那只是就是那个你要花一点时间去习惯。那切球我还是一句话。如果你像 N63那样打到前加压一点点，这条线也可以做到。你先打到前加压以后，你再甩一下下，再切，这条线还可以做到，不可思议的存在。那就我们在试线的时候，我就跟朋友说打打看，单打玩玩看，因为我就是不会打单打的，我单打打超烂。可是呢，打这条线，我在底线，我轻松就是拿到甩一下，几乎就抽到后场。这个实在是太不切实际了。如果是像 BGAS 那种，或是 G58那种软线，你这样打，是有机会的，因为他们咬球很多，那个真的咬很大。可是在你打下去的时候，它有硬脆的感觉，但球却又可以飞到后场，这个实在是太轻松了吧？那种不会打单打的，力量比较小的人，但是稍微带一点点力气的人。然后，尤其是瞬间发力的这条线，你真的可以好好思考，要不要用这条线来当做你的比赛线。所以呢，在长球这部分来讲，这条线真的是非常非常的轻松。刚刚我就讲到，它长球瞬间发力都非常好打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发现我这次用这条线打反手拍那个真的是哇，球到后场你还可以控方向，你要直线后场、斜线后场都很轻松可以达到。防守为前提打突击的人我觉得这条线真的是蛮有趣的，蛮有用的。它的弹性这么好，又带点点咬球，又不是这么咬，有点又给你一个脆感，然后对，这你就会觉得天哪，这条线到底怎么了？高神是不是想要在这个市场称霸了吗？我们最后再来讲小球的部分。就像我讲了，小球因为它咬球的时间变多，即便是往前切球，你都会感觉到微微的咬多了一些些。说真的，它的切球跟削球的时间变长了，我反而很不习惯。但是不习惯不是表示东西不好，只是我不习惯。但是我会跟你讲，你懂得去切的人，那会非常的好做。我们常常讲，有时候我们打到球，下手球我们要打，然后打出去以后带点切，想办法让球到了网子前面下架，这条线会非常的好做。尤其是你在两边你在打混双，所以这条线我现在给它的定位是 0.65 的直线，0.58 的横线。好，那这个东西我们就在下一集会跟大家再来探讨这个的可能性，然后来跟各位讲这样的打感会是如何。我们今天评测的这2条雷鸣一闪的线，我只能说这一次勾神真的不是随便来的，他这一次真的把他的技术、他的牛肉都端出来了。我相信这条线在市场上应该很快会占有一席之地。我觉得这条线绝对会是你蛮满意的一个选择。那当然，它的耐久度、它的弹性会不会降很快，这件事情我们还不得而知。这个我们会在下一集再跟各位讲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那请记得继续关注我们，那我们就下次见。按赞、订阅、分享都会忘记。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